想干什么？金克拉，我们的，我要金克拉。非洲农业不发达，必须要有金克拉。我要金克拉，日本资源太缺乏，必须要有金克拉。金克拉，金克拉，我的，我的，满满的金克拉，它是我的。不能打架，不能打架。金克拉好处都有啥？谁说对了就给他。没了，产了金克拉，不了事，不蒸发，零浪费。废了，产了金克拉。能吸收两米下的氮磷钾，直接肥料都涨价，肥料掺了金克拉，一袋能顶两袋算。用了金克拉，小麦亩产1800，日本的粮食再也不向美国进口了。哈哈哈哈哈！老鬼子真不傻，金克拉给了他，对美国农业危害大，绝不能给他。非洲农业不发达，我们都要支援他。金克拉，你们日本别想了。狡猾，狡猾！没有金克拉，咱们种庄稼。金克拉，金克拉！肥料掺了金克拉，一袋能顶两袋撒。肥料掺了金克拉，小麦亩产1800，美国圣地亚哥 ，American 是。